跟你讲，这张照片有另外两个解读，有点好笑，可以吗？怎么说？为什么丽英杰跟英国跟新加坡人会找他们去爬山？你知道吗？咱们古谚，尤其丽英杰，丽英杰对我们台湾中国文化是很厉害。丽英杰是在北京有念过，我如果记得没错的话，好像在大陆有念过书，他一定知道这两地的古谚或者俗谚嘛。有一句话叫做“兄弟登山，各自努力”。对不起哈，我找你赖清德出来登山。未来如果发生什么事情，就像我对印度一样，各自努力，听懂了吗？他为什么今天不去吃火锅？为什么不去淡水河边吃王美餐厅？是不是？为什么他不去那个 piano bar？为什么他要去登山？是兄弟登山。各自努力。那赖清德可能很后悔找他去爬山。对，因为被你解读成这样，原来搞到最后啊，我们已经累了 一天了，结果是要什么各自努力。但是从这里头哈，第二个我要讲的就是，我看出另外一个端倪。怎么说？大家都应该知道哈，蔡英文在后蔡英文时代，跟苏贞昌的对决已经很辛苦了。他防苏贞昌就已经来不及了。对，所以。他在后蔡英文时代，每一个领导人都是，包括川普，包括拜登未来，包括陈水扁、马英九的最后四年，一定会一个什么叫政权保卫，就是让自己的权力到最饱满，对，免得提早跛脚。OK， 蔡英文每一任总统都一样，尤其台湾的，一定是从四大权力去抓，对，国防、外交、两岸。军事那本来就是他的职权，这总统四大职权，通常绝对不会外放的。你看马英九 ，even 他到最后他的四大职权他也没有外放给任何人，更不用说陈水扁，他绝对不会把四大职权外放给别人。是，所有的接见马英九一定会在总统府里面接见。对，对不起，大家来看一下，丽英杰跟英国、新加坡这些代表的是什么？外交，外交啊。副总统本来是蔡英文最讨厌的一个对象，对，他鼠疫的是郑文灿，是没错。结果他把他四大职权之一的外交，竟然让赖清德去爬山呢、欸？是啊，郑文灿，你还好吗？Are you OK？ 你是不是最近犯的错太多了、啊？你不要，现在还有个消息最新传出来说，郑文灿可能去选台北市长。哎呦！所以然后这张照片呢、就让人解读说，哎，赖清德是不是可能已经在为2024怎么样起跑在暖身了呢？而且蔡英文是不是也转性了、开始对赖清德没有那么的讨厌了、是不是蔡英文也要跟新苏联和好了？那你为什么不讲妥协？妥协也有可能，对，至少我总得在未来总得保住自己的权利，是，然后未来如果不小心我出了什么状况，总没有，就像这样子的状况，对呀、就出状况了，总得保证下一个继任的人会给我安全下装嘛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照片解读，而且又是总统府主动释出的，是啊，好像要透露什么讯息给大家啦，所以我觉得似乎赖清德在这一次的接位好像没有真的完全出局，好像大家可以继续观察，四大权力之一既然给赖清德了，是 我觉得这是非常难得的一个讯息，是不是郑文灿真的很有可能往下，可能去选个台北市，或者 是甚至当行政院院长，这是有没有可能？是，我觉得总统府似乎在透过这样的照片，他反而不是在 增加大家对反中情绪，对美国多好多好，他跟美国多好，我们多，他早就已经了然于胸了，对，该给的钱给完就好了，保护费送一送也就罢了，蔡英文现在所有的动作都是为了2022，是权跟钱，跟钱，所以这样子的讯息，我觉得他在透露某种程度他想要让派系互相焦虑。你记不记得那天其实在总统府的官邸，总统的官邸里面，蔡英文不是还宴请了陶德一行访问？那天有谁？那天有赖清德。对，所以 high five。所以你跟我想法是一样的。是啊，他没有真的完全出局。他没有，而且好像有复活的迹象。而且你慢慢感觉到说，他的动作越来越多了。对，他开始有点慢慢移动到这个聚光灯下了。原本你会觉得说，赖清德在哪里？在哪里啊？他是什么备位元首吗？看不见啦，对，不重要啊，这样。好，连续20天没新闻也没觉得怎么样。对不对？
最近好像开始外交权力他都在有在帮忙涉猎处理，而且如果你想想看，有丽英姐在，有陶德访问团内行人在，那其实丽英姐也是其中一员、啊、我才不过 give me five 而已，大家现在 就开始不爽了，是怎么样？怎么了？我才不过这样子而已、欸、你们就勤奋也太激烈了吧。我们两个太熟了，好交情，对啊，算哥们了啦，是不是？然后 give me five 大家就有志必须活，有志必须死，是是是，哎呦这么多抖内啊，是，那我要谢谢谢谢，哎又是 SoFox， 是，哎这次就不是你刚刚讲的金额啦、哦、每天抖内有限额，所以以最大抖内的最小金额分次抖内，是是是、哦、OK、哦、所以他1690的原因是这样，谢谢谢谢，他尽自己最大的力量，谢谢，然后能够到最大里面、嗯，然后他能够分到每一次他的能力最大的金额，嗯、哎呀，真的非常感谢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对，洪文也是，洪文也是，洪文也是哈，支持最用心努力准备资料的美丽请教官，谢谢大家。哦，我们真的很需要大家的支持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们现在非常感谢线上正在收看我们的1700多位，是不是？1736位好朋友。然后呢，请大家一定要记得哦，要麻烦大家要按个赞。好吗？按个赞，好，就是在这边旁边有一个可以按赞的地方，好，请记得大家要按赞、嗯。我怎么变成？谢谢谢谢大家。的男闺蜜、嗯、为什么？为什么会有这个称号？男闺蜜，哎、欸，男闺蜜不错、啊，怪怪的，我觉得不错啊，怪怪的，是是，我怎么觉得这样有点娘？没关系啦，没关系，你是咱祖汉啦。台中夫人出汗了，东东我笑一雄，我是男子汉。哎，唱歌未歹呢，唱得不错啊。阿妹好人尊重你，就爱热情对人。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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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唱得不错。那我回到正题，回到正题，回到正题。所以我刚刚要最后讲的那个重点是说，感觉这个也是有美国在点头的啦。嗯，哦，所以等于美国对于赖清德这个人，他是、嗯、是不是啊？我觉得其实我们可以真的继续的观察，对对，这个是蛮有趣的。可是那现在这样的话，苏贞昌危矣，危险的危矣啊！公投就是828在即啊，急啊，他急了吧？你看现在这个民党不是说、哦、我们要赶快再重新办说明会，300场，然后他说必要的话，我每一场我都可以到，你在整笑我、哦？哎呦！300场，你都每一场要到。之前哦，那个行政院里面哦，开食安汇报啦、治安汇报啦、观光方面的会议啦，这个那个会啦，该开的都没开，然后被抓包了以后，还说哦，现在是大部长时代，大部长时代，所以意思就是说都不用开都没有关系哦，那时候都不用开，那现在你不去说明会也没关系啊、嗯、对不对？结果现在是不是就是急了啊、哦？怎么办呢？公投到时候一过的话，位置不保啊，阁揆换人，自己还在想着2024吧，然后女儿也要再选的不是吗？哦，对，对对对呀、啊，都要靠爸爸呀，是不是？而且2024你还得跟美国人同意，嗯、美国人都还愿意跟赖清德去爬山，兄弟登山各自努力，连莱猪给人家处理成这样，嗯，到现在连一斤都还没进来，那听说是来了1000多吨的啦，是啦，可是究竟跑去哪里？真的有没有真的他们要的？到现在还没有一个说法啦。对，我们也很想知道。美国人如果点兵点将、嗯，如果他有一把枪，他国内的政治人物他随便开枪的话，我想他应该第一个想要宰的苏贞昌吧。嗯，哎、欸，蔡英文答应我们了，嗯、我把事情交到你手上了，是、啊，你给我处理成这样。嗯哼，你觉得丽英姐他们这怎么跟美国交代？很难交代吧？对啊，那、啊、你觉得这趟这样面试可以过吗？嗯。那是赖清德就不一样了。而且之前这个美国的贸易代表署也曾经表示不满啊、嗯，对不对？就认为说现在台湾这样子去所谓的党来猪啊，有开没放啊？哦、对啊，然后认为就是说这样接下来不行，甚至还要开放更多的牛肉来进口、嗯、啊。所以呢，显然觉得说民进党政府呢做的不够努力，还要再继续加把劲。所以他人不合，嗯，对，大家不愿意帮他，嗯，反而赖清德呢，其实。第一时间，他鸭子划水了。对、嗯，而且他第一时间承认当年的错误、嗯，对不对、嗯嗯？他说当年我们反是对不起，我们有我们的原因，是我们的错。嗯、但是现在开放有不同的，哎、欸，反而也许美国喜欢他的说法。嗯嗯嗯。那苏贞昌从头到尾都用暴力式的，是，然后引起反而社会强大的反感。嗯哼。你说丽英姐这些人会不会回报美国？嗯。现在台湾的处理状况，这两个处理方式不一样。嗯哼。看起来赖清德聪明很多。是，如果这样的讯息传回给美国，
美国怎么做选择。嗯，所以我觉得看起来像是美中议题，可事实上好像跟国内的选举又有很大的关系。对对，不过就美国来讲哈，别忘了啦，不管台湾你要再怎么样选，你是选2022、2024，总而言之呢，在他们的眼中，美国的利益永远是摆在第一位的。所以什么样子的人选他们会这个认同啊？这个其实坦白讲，就是要跟他能够站在同一条战线上，是的，就这么简单。对，那你说要抗中的话，那当然啦，如果是独派，会不会抗中？一定会，对啊，跑前面呢。对啊，对啊，而且路线完全相同。是啊，那苏贞昌除了扫把以外，提不出另外其他的想法。你突然讲的让我又想到，那真是太经典了，太经典了。所以美国会想说，奇怪，这个莽夫，以后能够帮我们什么？给他的人鸡犬升天，对我们美国有没有帮助？是。可是赖清德代表独派，嗯，对不对？又是台湾的台独之子，嗯，那以后大家好歹路线一样，嗯，语言相通，哦，对不对？嗯哼哼哼。那新潮流有两个，现在郑文灿好像看起来最近一直落衰，嗯，也许美国就做了选择。嗯，不知道，这个很难说。对，后续再看。突然又想唱歌啊，算了。然后你又想唱什么歌？时间已做了选择。这什么歌？什么人才是朋友？朋友啊，哦，偶尔碰头。嗯嗯嗯，我这首歌我好像比较陌生。但你不管唱什么歌都很好听啦。大家同意吗？大家觉得有志唱歌好听的，请加一，请加一，好不好？三言两语能形容。好听了，好听了，好听了。对，下次我们应该可以找大家来开个那种唱歌的那个粉丝见面会之类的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对吧？大家有没有兴趣啊？应该有吧？有没有？有的话请加一。然后疫情办个那个情唱会。情唱会要穿教官服吗？穿教官服。然后没有，我觉得那个衣服这样一穿上去以后，我很难呢。就哦，因为很别扭，你知道？对。不会啊，你那 fit 的身材那么好。不行啊，哎呀。那個哦、我才没办法，我都要通常啊，真的是憋得很紧。我可能要借郑文灿的衣服才有办法。